弟兄姐妹，很快开始今天的分享。在开始之前，请帮我们做几件事，这是一个很好传福音的方法。首先，先帮我们按赞，然后呢，帮我们订阅，而且把它分享出去，这样很多人就会看见这个很棒的讲道，对不对？还有就是帮我们打开小铃铛，这样子呢，我们最新的影片你就会最快看到。还有呢，如果你觉得我们讲话讲太快，请在设定这个地方把它变慢，它有一个地方可以调速度，调慢我们讲话就会变慢。如果你觉得太长，你就把它调快，我们讲话就会变快。无论如何，愿上帝祝福你。好，今天讲到的题目是属灵征战，你已胜了仇敌。看这张图多么的帅气，这张图就是我们今天的核心，这就是救恩的头盔，公义的护心，真理的束带，平安的福音，信德的开心，圣灵的宝剑。好 ，OK， 所以开始前，让我们一起做个祷告。主耶稣，谢谢你祝福我们这里每一位弟兄姐妹，谢谢你，主啊，我们已经胜了仇敌，因为耶稣已经胜了仇敌。主啊，你在十字架上面你说成了，主啊，所以救耶稣一切被你完成了，被你成全了。主啊，是的，我们身为一个人做不到的部分，你身为那个百分之百的神，百分之百的人，为我们完全成就了。主啊，你做到了，所以你攻败了仇敌。所以我们再也不欠仇敌了，因为我们所欠仇敌的那个罪债，我们自己做不好，因为罪恶被他拿来辖制我们的那一切，耶稣已经为我还了。耶稣既然为我还了，还加倍的还了，以后我们就没有任何恐惧跟害怕。所以我们就知道，因为耶稣得胜了，因为耶稣在我的里面，所以我也胜了仇敌。祝福这里每一位弟兄姐妹，主啊，今天是我们使徒行传第22次的分享，主啊，我们宣告你已经带领我们完全得胜了，帮助我们学习如何运行在那个得胜里面。祝福这里每一位弟兄姐妹，主要分别为圣，孩子的口跟孩子的心如同你已经做成的，也保守我们有倾听耳跟倾听的心，你的话语被打开就发出亮光，使我们经历那一切的祝福，那一切的恩典，奉耶稣名祷告，阿们。好，属灵征战，你已胜了仇敌，你已经胜过仇敌，不是你要去打仗胜过仇敌。不晓得你的信仰背景怎么样，是不是很多人说啊，你要一直去征战，征战迫切祷告才会得胜。事实上，我们今天会谈到一些，我们按照我们使徒行传的顺序，但是我们会谈到一些一些错误的观念跟事实上圣经怎么说。好，所以让我们来看第一个经文，使徒行传19:10，我们请念。这样有2年之久，叫一切住在亚细亚的，无论是犹太人是希腊人，都听见主的道。 OK， 好，这是我们上次讲过的经文。2年之久是保罗在哪里呢？答案是以弗所。保罗在以弗所这个地方待了2年以上，事实上差不多3年。 OK， 叫所有住在亚细亚，这个亚细亚不是亚细亚州，是亚细亚省，但是当然我们现在这个州称为亚细亚州，亚洲其实就是因为亚细亚省，因为大家从欧洲过来都一定会经过亚细亚省，所以较久就干脆把整个，对西方人而言，整个东边那个州叫做亚细亚州。但是保罗是把亚细亚省传遍了，不是亚细亚州。同时间这西元大概50几年的时候呢，我们基本上中华文化圈还是没听到福音的，对，是在唐朝景教才进来，那是另外一件事。顺便跟大家讲一个可爱的事情，你知道吗？唐朝传进来的时候，他们为了跟怎样的人就做怎样的人，所以他们用一个很可爱的词。你知道保罗他们在警教的时候，他们称保罗是什么吗？保禄法王，就是法王，就是佛教的词法王。对对对，他叫保禄法王，好像卖狗粮的。好了，一个卖狗粮的法王。好 ，OK， 他们就跟怎样的人就做怎样的。而且那个时候唐朝的皇家王室很多人信的耶稣哦，如果你有机会去研究这个问题。好，但没有，我们今天不特别讲这个部分。好，所以一切住在亚细亚省的人，无论是犹太人或希腊人，都听见主的道。所以他在那里前后加起来差不多3年的时间，所以几乎每一个人都听见了主的道，不一定都信，可是都听见。好，再来是我们来看一下，保罗就在哪里呢？以弗所在这里。以弗所是亚细亚这个省，当然我们说到省不一定跟现代省的概念完全一样，但是简单说就是反正你就把亚细亚当成一个省。然后呢，在以弗所是亚细亚的省会。 OK， 好，然后呢，所以整个亚细亚的所有人，圣经上说的嘛，都听见，但不一定都相信。好，所以呢，他在以弗所这个地方迫切的传福音。 OK， 好，我们继续往下看19:11-12，请念。神借保罗的手行了些非常的奇事，甚至有人从保罗身上拿手巾或围裙放在病人身上，病就退了，恶鬼也出去了。 OK， 上帝借着保罗手，再强调一件事，不是保罗有能力，是神借着保罗，神也可以借着你，而且神本来就借着你。 OK， 好，神现在没有办法借着保罗，因为保罗已经在天上，
可是他可以借着你。但你跟你讲一件好消息哦，对他是好消息。你知道保罗他所写的这13卷或14卷神的话，你知道吗？新约27卷里面有13或14卷，因为有人说希伯来书也是他写的。好，他到现在还在为他赚取天上的被动收入。大家知道什么叫被动收入吗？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你刚好有一些钱，你就买了一个店面租给别人。那你今天坐在这个地方聚会，你的店面是不是还是在租给一个人？你在睡觉的时候，店面是不是还是租给一个人？那个人是不是不断的在付房租？所以你睡觉，你什么事都不用做，也可以有收入，叫做被动收入，懂意思吗？所以呢，我们讲的天国的被动收入是保罗写这些信之后，你看他现在在天上，他也是不断得到奖赏。我们今天读保罗的书信，我们等一下会读到一些保罗书信，在路加嘛，使徒行传是路加写，路加也是，路加现在在天上嘛，对不对？那我们读他的书信，我们因为这样更认识耶稣，他在天上就有奖赏了。上帝是不断找理由使我们蒙福的神。那你说，可是我没有写圣经啊？啊，对啦，没办法，你没有，你不能写圣经。如果你写圣经，你就我就不晓得你会不会得救。没有，好了，因为我们不能够乱加嘛，对不对？圣经是不能乱加的。OK， 当然，那就异端了嘛，你不能加圣经的东西。OK， 好。但是呢，保罗呢，还有我们的路加都不断领受。可是你也可以啊，你去传，你去跟人家分享，你而且现在很简单，你只要用复制。分享或者是连结给出去，人家看了奖赏算你的，知道吗？我们就是一群不断赚天国奖赏的人。你记不记得给一杯凉水都不得不受赏赐？你想为什么凉水不得不受赏赐吗？因为牧师我喜欢喝凉水。不是，是因为凉水是最容易的。那热水会不会得赏赐？当然更会得赏赐，因为还要加热还加工了，对不对？懂意思吗？所以今天你做一点小事，你把我们 的东西分享出去，你使很多人听见正确福音，你也要得到赏赐，他要得到福音，他要得到那一切祝福。好，所以呢，我们保罗呢，神借着保罗的手就做一些非常奇妙的事。他的手巾跟他的围裙，他不是平常就穿围裙，他是做那个帐篷。他知道他的工作是做帐篷，因为他在那个地方三年，他就想说他要养活自己啊。他在哥林多就已经在做了，哥林多差不多待了2年左右，他在哥林多就已经在跟那个他的同业们一起在做，所以呢，就是他工作的手巾跟围裙，然后就被人家 A 走了，真的啊，就把他拿走，那是他工作用的东西啊。当然，我希望他们用完也还他啦，不然我觉得他工作有点麻烦。好了，病就退了，恶鬼就这样出去，这是真实发生的，感谢主。好，所以呢，我要告诉你，那你会觉得啊，保罗是使徒，他是圣徒啊，我告诉你，你也是啊。人家是圣洁的圣，你是圣洁的圣啊？你我要说剩下的圣吗？没有啊，你也是圣洁的圣。你想为什么保罗成为圣徒跟你成为圣徒是有什么不同？保罗因为有写圣经所以比较圣吗？没有嘛，对，保罗的圣是因为耶稣称他为义，他称义成圣的，对不对？你成圣同一样一件事，虽然你没有写圣经，但是你还是已经成圣称义完全。圣经上说我们已经成圣，已经称义，已经完全。好，你可能会觉得对不起我这样说，也许你读过我相信我因信称义，可是要有成圣的道路。拍谁，你自己去读圣经，神看你已经成圣啊，我长这样还成圣，跟你的外表一点关系都没有。成圣跟你外表没有关系，成圣是跟神怎么看你有关系。可是你可以越来越活出你已经有的身份，你知道那个差别。当然我知道很多我们过去用的词，所谓成圣的道路就是你要把你已经有的身份活出来。可是因为怕讲错所谓成圣的道路，可你去看圣经上已经，你已经成圣，已经成义，已经完全，所以神现在看你是圣徒。无论你现在软弱，你还在罪恶里面，就算你还在软弱，事实上应该这样说，你可能还是会有任何软弱，但如果你持续不断的在一些很严重的罪恶里面，你真的要来思想究竟怎么回事，你要来寻求神。 OK， 好，我们继续往下看咯。好，19章13节，请念。那时有几个游行各处念咒赶鬼的犹太人，向那被恶鬼附的人擅自称主耶稣的名，说我奉保罗所传的耶稣是令你们出来。 OK， 弟兄姐妹，不知道你有没有读过这个经文。如果你有学过任何属灵战战或什么，很多人会教你这个经文说不可以随便去赶哦，或者是有人会教你说啊，那个鬼会跳到你身上哦，如果你去做什么属灵战战，那个邪灵会反扑你哦。我们搞清楚这个经文，我们看清楚哦。好，首先有几个游行各处，他们很喜欢游行，抗议抗议，不是啊，就是到处走，就是周游各处的人。好，游行各处念咒赶鬼的犹太人，他们不是基督徒哦，
后面有讲他们是犹太祭司长示基瓦的七个儿子哦，这些是念咒赶鬼犹太人，这是一种工作专业，你知道吗？就他们那个时候犹太人有一群人专业在做这个。好，然后呢，他们是擅自称主耶稣的名，所以你看他们擅自，就是他们没有权力，没有权柄，可是他们擅自。你知道什么叫擅自？你可以说我爸叫做谁谁谁，你当然可以，因为你爸就是你爸，对，你可以用他的名，对不对？可是我可不可以说你爸是我爸？不行，那我就是擅自用你爸爸的名字，对不对？这些人就是跟耶稣没有关系，然后擅自称主耶稣的名，而且他们说的话是我奉保罗所传的耶稣，我奉保罗所传的耶稣。所以你看，第一，我跟保罗也不认识；第二，保罗所传耶稣跟我也没关系。我奉保罗所传的耶稣是怎样？要么就是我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对不对？是不是不一样？你有没有发现差别是，他们根本没有跟耶稣建立个人的关系，他们擅自称主耶稣的名，他们没有权柄用耶稣的名。你知道用耶稣的名权柄非常大吗？你可能不知道，我之前，当然这个部分我没有办法验证，因为有点危险。就是呢，我以前在念圣经学院，在瑞典的时候，他们那个学校都会去俄罗斯传福音。俄罗斯有一个地方很有名，叫做车诺比，就是核电厂的问题吼。那个地方种了一些农作物，没有人敢吃。老师是这样说啊，我没有办法验证，可是我听了，我相信我的老师。他们就把同样的农作物还是什么，就拿来，然后就一边有祷告，一边没祷告。祷告就除去那些什么东西之后，然后就去验，然后真的奉耶稣的名洁净的那些就没有辐射线了，然后没有洁净的就有。但是我跟你讲，这种东西呢，我们还是要清楚的有带领才做这种事，因为你没有在插这个嘛，对不对？所以呢，像什么我们附近辅导啊什么那些东西出产，尽量求主帮助，除非神真的带领，否则不要去碰。但我只是跟你讲，我们老师真的说过这种故事，那个农作物祷告完，那个辐射线就不见了。我不晓得为什么，可是它就是发生了。好 ，OK， 所以我要跟你说，耶稣的名大有能力。你知道奉耶稣的名，你真因为耶稣的名是天上地下最大的名。简单这样说好了，比如说你在一个公司里面，然后呢，然后你跟柜台讲说，哎，我来找那个什么什么打扫阿姨，他说，哦，等一下，对不对？可是我还跟他讲说，哎，你们总经理找我约几，他说，哦，是，不好意思啊，请这边坐来喝茶。你知道奉不同的名差很多吧？打扫阿姨的名就是你给不了这一阿姨在扫，她在扫东西，你等一下啦，对不对？啊，总经理就哦，对不起，姐姐，请坐，请坐，哈哈哈，是不是奉不同的名差很多的好吗？你现在奉的是天上地下最大的名。简单这样说好，为什么我们的神是天上地下最大的神？简单这样说好了，我那天看了一个对就是基层传福音的一个演讲的方式，我觉得蛮棒。他说那个人原本是拜什么王爷啊什么之类的，然后呢他后来就转，然后他都是就是带领那一切聚会的人，然后他后来就信了耶稣，就改变了。然后呢他那些拜王爷的朋友就问他说，啊，那你为什么不拜王爷，你拜什么耶稣？啊，耶稣是洋教，耶稣什么？他说啊，是这样了，你的王爷带出台湾没有人认识，可是我的耶稣到世界各地，我到非洲大家也认识，我到南极也认识，我到北极也认识，你要不要信最短不为？他就这样讲啊，但我没有办法完全传神讲出啊。他说爱信都信熊短不为，就这个概念啊，对不对？大家知道吗？对。然后这是一个笑话了，比如说有一个人去传福音，那他只会说国语，所以要请人家翻台语，然后说好，耶稣无所不在，亚索罗拉索，听得懂吗？这怎么翻嘛？就是，然后耶稣是至高，耶稣上大位。还有一句是什么？我忘记了，好像是真实故事。以前一个宣教士叫做宋能尔，他去传福音的故事。我希望我没有引述错，可是这是真实故事。如果不是宋能尔，对不起。好 ，OK， 好，所以我要先跟大家讲，就是说他是擅自称主耶稣的名，因为他跟耶稣没有关系，怎么可以用人家的名？你可以用你爸的名，对不对？有一次。因为 我爸是家长会长，对，因为我小时候很顽皮，所以呢，我就小时候就是那种，就是横着走这样子，因为我实在很那个，然后连校长都敬我三分这样，对对对，好啦，谢谢爸爸，感谢主，哎呦，伟大的父亲，好 ，OK， 所以呢，你就会发现真的有差，你奉什么名真的有差，你去公司里面你要找打扫阿姨跟总经理约你，真的是两件，你会发现秘书的态度是完全不一样的。真的，这是真实的世界，灵界更是这样。你奉耶稣的名，熊大贝绝对大有能力。OK， 好，所以呢，我们就看到这几个根本不信耶稣的人，他是奉保罗所传的耶稣哦，不是奉我主耶稣哦，哦，他根本连保罗都不认识，他还想要他的耶稣，对不对？好，我们继续往下看，19章14-15节，请念。
做这事的有犹太祭司长士基瓦的七个儿子。恶鬼回答他们说，耶稣我认识，保罗我也知道，你们却是谁呢？OK， 好，刚才十三节提到这些念咒赶鬼犹太人擅自称主耶稣的名，然后呢做这些事的人有很多个，然后其中的有犹太祭司长士基瓦的七个儿子。这士基瓦蛮厉害的，有七个儿子，伯母辛苦啊。好，做这事的有七个儿子，有几个女儿，你要算一下，平均一下好不好？好了 ，OK， 有犹太祭司长士基瓦的七个儿子，然后恶鬼就跟他说：“耶稣我认识，保罗我也知道，你们却是谁呢？”你知道差别是什么？首先，犹太祭司长，所以他就不是基督徒啊，他们是犹太教徒啊。你知道犹太教还是有犹太教的一些权柄跟能力，因为就是圣经上提到，我们是新约的执事，他们是旧约的执事，他们是慢慢暗掉的荣光，我们是越来越亮的，大家知道吗？所以他们还是有一些他们赶鬼的方法。可是恶鬼就跟他说：“耶稣我认识啊，保罗我也知道啊，你们却是谁呢？”他们根本没有跟耶稣建立关系，没有那个权柄。请问一下，你认不认识耶稣？你信耶稣了吧？人家要住你心里，还不认识人家？有没有住你心里？你们大家觉得这是我们邀请耶稣住在我心里做的救主跟生命的主，人家是住进来，对不对？对啊，那 住在你心里 还不认识人家哦，是怎样？太残忍了吧，是不是？好 ，OK， 好。恶鬼回答他们说：“耶稣我认识，保罗我也知道，你们却是谁呢？”可是你知道吗？有一个重点是保罗我也知道，因为传耶稣的人，事实上在灵界有是有名的，你知道吗？保罗，你可能会讲保罗是圣徒，你也是圣徒。他不是圣下圣，你也不是圣下圣，都是圣洁的圣。耶稣我认识，保罗我也知道，你也在灵界是有名的，你知道吗？因为我们刚才看那张图，事实上真正的你在灵界你是发光的，你知道吗？好，我们再强调一件事哦，你在深夜，你比如说你睡觉起来突然想喝水，你就开灯去厕去，不是不是厕所喝水，好去，我讲错了。哎，厕所里面有放水不行，好了，你就要去冰箱拿水，你就开灯去冰箱拿水，突然两只蟑螂就跑掉了，对不对？光一出来蟑螂就会跑，对不对？这时候你也跑了，对不对？很多人就会这样啊，对不对？可你知道吗？你是有光的，事实上你在仇敌会很痛苦，他会跑走，因为耶稣我认识，保罗我也知道，耶稣我认识，巨蜥我也知道，你知道吗？就是你自己把自己名字放进去，因为你已经信耶稣了，事实上灵界是知道你的，而且他知道你有权柄。哎，拜托你想象一下，仇敌事实上不是无所不在、无所不知、无所不能的。仇敌跟神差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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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的距离。好，简单的说，仇敌是怎么来的？魔鬼恶者仇敌是怎么来的？就是上帝创造了的天使的三分之一犯罪，坠落到地上，成为这世上的邪灵恶者。大家知道吗？但还有另外一种，就是乌鬼。如果你有食物上的经验，你会发现，我去赶过那种好笨的哦。就是你去处理的时候，然后就说，我就问他奉耶稣名叫什么名字，他说我才不会告诉你我叫做什么什么什么，他就讲出来了。我想说，怎么可能堕落的天使这么笨？后来有一个说法叫做，天使跟人类的女子交合，生出上古鹦鹉有名的人，那些人死掉变这种乌鬼，有这个说法。但是这就是另外一个，今天我们不讨论这对或不对了哈。但是呢，我因为我觉得。你有去碰过，你会发现有一些非常的狡诈，有一些非常的笨。我刚才讲的那个就是笨到一个，我觉得我跟你对话觉得我有点笨，你懂我意思吗？这是真实的，灵界是真实有这些东西的，不然这些是假的。我们今天读的圣经这些都是真的。好，所以呢，灵界也是认识你的，只是这些人不被认识，因为他们还在黑暗的国度。你知道你被牵到爱子的国度，大家知道吗？爱子的国度在哪？不是日本爱子公主的国度，是主耶稣基督爱子的国度。所以你原本在一个黑暗的世界里面，你不信耶稣，所以你在黑暗里头。但是你被牵到爱子的国度，所以你已经不属于黑暗的世界，所以你属于爱子的国度，你属于光明的国度。所以仇敌会认识你，会知道你，因为你里面有权柄，因为你可以用耶稣的名。他们也害怕被你虐待，你知道吗？你把灯打开，你不跑，蟑螂还是会跑啊？还是你把灯打开，蟑螂就朝着你冲过来？你们家蟑螂是这样吗？那我们需要做一些内在意志再说，好，请找你的小组长。好，我们继续往下。很多时候我们太习惯害怕，就很像是蟑螂。你知道我以前是不怕蟑螂的，然后那个时候我去，我以前有一个牧师带
帮我就是做门徒训练，所以有一次我就那天就跟牧师约，我就去他家，那时候还没有按摩哈，我就去他家，然后门打开就觉得气氛怪怪，就看到他跟他老婆两个人站在他们家最角落，我就说哎、欸、你们怎么？他说巨星你怕不怕蟑螂？我说不怕啊。他说那你帮我打蟑螂好不好？我说好啊。然后我就拿拖鞋嘛就走去，然后蟑螂一冲出来，刚好他们两个夫妻啊就冲出去，真的说多夸张多夸张，我那一瞬间突然间觉得该不会他们家蟑螂比较恐怖吧。就在那一刻之后我开始怕蟑螂，真的恐惧是会传染的。他就啊，我就我想说面子那个，我想说他们蟑螂比较可怕吗？然后还是就从那一刻开始我有点怕。我后来处理了一下，我过一阵子后来发现对根源是从那里，所以我就处理了一下解决了一下，所以我就不怕蟑螂。你知道初生之犊不怕虎，有没有听过初生的小牛是不怕老虎的？为什么？因为他从来没有被老虎伤害过，对不对？好，你根本一开始小小小孩绝对不会怕蟑螂，你信不信？就刚才那个皇后威那么可爱，这样我觉得他才不会怕蟑螂嘞。你比较怕他玩蟑螂，好不好？对不对？他绝对不会怕蟑螂的，因为你怕了，他从你学到了。比如说小朋友，像那天他来我们家玩，他摔倒，然后我们就赶快跟他笑，他没有他看你，如果没有觉得很担心、很害怕，他就不会哭。你知道吗？但是如果说你他一撞到地上就啊没事吧，就他就哭了，懂意思吗？你如果跟他笑笑笑笑笑笑，他就跟你笑笑笑就过去了。恐惧是 Kobe 来的，你知道吗？你对仇敌撒旦的恐惧也是这样，因为你从小看了太多那些片，好不好？那些那个好莱坞特别拍了一些魔鬼宣传片，那个赶鬼的时候那个鬼多厉害，然后那个神父都死光了，有没有？那根本是都是假的。耶稣如果那么弱，我们你信耶稣干嘛？我们是熊大贝，好不好？是不是真的没有那么那个？如果鬼那么厉害，那你就赶快把基督教都干掉啊！你把所有的神职人员都干掉啊！你把所有基督徒都干掉啊！你那么厉害来啊！就事实上是我们在摧残他，不是他在摧残我们，好不好？但是问题是你太害怕，你从小看那什么白衣服的。假设你在祷告的时候，你今天看到一个白衣服。你不会哦，主耶稣，你说啊，对不对？因为你太习惯穿白衣服的，就是什么，对不对？穿白衣服是什么？医生啊，不然是什么？我跟你说，因为你从小被宣传那个害怕、恐惧不断的临到你，不断，你看了一堆你的同学，你看小朋友最喜欢这样窝在一起，晚上就会开始讲恐怖故事，讲得多恐怖的多恐怖，好不好？我还记得小时候，很小的时候。我同学跟我讲说他有一次在睡觉的时候，然后他觉得有什么在摸他的腿，从此我听到这句话的时候，我睡觉都要把脚盖得紧紧的。我小时候是这样，后来处理了，我就拍开来缝，耶稣来摸，没有了，没有那么无聊，不会那么无聊，我缝耶稣他就不敢来摸了。可你懂吗？就是恐惧是 Kobe 来的，根本不用再怕。你现在要练习的事情是不要怕他们，因为其实他们怕你，知道吗？好，耶稣我认识，保罗我也知道，你们却是谁呢？这些人是因为不认识耶稣，可是你认识耶稣了。好，我们继续往下看哦，19:16，我们请念。恶鬼所附的人就跳在他们身上，胜了其中二人，制服他们，叫他们赤着身子受了伤，从那房子里逃出去了。有些人读这个经文没有搞清楚前后。首先，这些人根本不是基督徒，而且他们擅自称主耶稣的名，而且他们是犹太教徒，而且他们根本不认识耶稣，也不认识保罗。认不认识保罗不是重点了，他们不认识耶稣，对不对？所以呢，恶鬼所附的人就跳在他们身上。强调一件事，人就不是恶鬼跳在他们身上。是不是有人告诉你，赶鬼没赶好，邪灵会跳在你身上？那些不认识耶稣的人，擅自用耶稣的名乱来的人，也不过是恶鬼所附的那个人跳在他们身上打他，不是恶鬼跳在他身上。有没有看？有没有看到黄字？恶鬼所附的人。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以前牧师很喜欢找我去。我以前在某个教会，然后声音就是很晚的时候，牧师说：“哎，那个继续，我们去赶一下鬼。”我说：“哦，好。”我那时候很喜欢参与这种事。等一下就会讲到经文，因为少年人很喜欢操练赶鬼的恩赐。好 ，OK， 好。恶鬼所附的人就跳在他们身上，所以你要再强调一件事：恶鬼所附的人，有一些人，比如说，好，我赶一个原住民的小女孩，讲这你们会不会怕？不会，对不对？你要知道，你里面是你在那里，他们很痛苦，你知道吗？如果有人，假设有那种邪灵要附在身上那种，你在旁边，他没有办法附，你知道吗？因为你太亮了，那些东西不敢来，对不对？但是当然你不要乱去给他那个，那等一下会讲 OK 好。所以呢，恶鬼所附人就跳在他们身上，
胜了其中两人恶鬼所附的人。我说我那个原住民的小女孩，她那个时候就倒在地上，我跟牧师到的时候就看到她倒在地上，然后就抽搐啊，然后说该不会其实是杨天峰吧，我想说是不是应该送医院，后来就确定不是。为什么？因为她嘴巴开始说一些话。首先 我认识这个小女孩，她平常跟我讲话声音不是这样，可她讲出来的声音是男生的声音。好，然后她讲出来的声音呢，她讲的话我们听不懂，可是她妈妈，她妈妈当然也是原住民嘛，她妈妈就很惊讶，我说怎么了，她讲了什么乐透号码吗？没有了，乐透号码就好，不是啦，开玩笑，不要相信什么那是假的。好，然后她妈妈就很惊讶，然后我们就问她说妈妈怎么回事，她说她现在在用原住民的语言讲，她不会说原住民的话。那我们说他在讲什么，他的内容叫做他是我的，他是我的，你们不能赶我出去，他是我的，他是我的，不能把我赶出去。那个小女孩嘴巴说出来这样，所以这个时候就告诉我们，我们可以把他赶出去，是不是没有很聪明啊？就是我一点都不怕你，我一点都不怕你，如果你不怕我，你干嘛要告诉我你不怕我，你就是怕嘛，对不对？好，那而且他干嘛，我觉得真的不聪明啊，他干嘛要那时候讲，他不讲点点我们 还搞不好以为是羊癫疯，对不对？他就是讲出来我们才确定，吼，我可以把你赶出去。然后他就在那边争，然后力气真的很大，他平常力气没那么大，就 小女孩嘛。然后我们就 我负责压住手，然后牧师就开始赶鬼，然后就赶出去了，就好了。对啊，可是力气真的很大哦，我大学时候就长差不多比现在瘦几十公斤。好，但是就这么就是长大只大只这样，所以我压住他还压不怎么住哦，我把体重都放上去了，他骨头有没有断掉？没有了。好，我以前很瘦。好 ，OK， 好，我现在比那个时候胖了。那算了，不要算。好 ，OK， 好，伤心啊。好 ，OK， 恶鬼所附人就在他们身上。我跟你讲，恶鬼会附在人的身上，世上会有一些超自然的能力，是，所以他就掉在他们身上，也不过就剩了其中两个人，七个人剩了两个人也还好，对不对？好。也不过就是那个人，那些鬼并没有跳在他们身上哦。你知道鬼要附在人，一个不信耶稣人身上，他还得达到非常多的冲要条件才可以发生耶。大家知道吗？我们今天讲的会比较专业。对对对，真的是这样，不是他想附就可以附的。魔鬼非常渴望附在人的身上，灵体很想附在人的身上。你晓得为什么吗？你知道你真正你不是身体，真正的你是什么？你有一个灵。我们中文这个部分翻得很好，你有灵魂，你的灵魂住在你的身体里面，有一天你的灵魂会离开这个身体。我觉得中文翻得很好，是灵魂，圣经上说人是灵与魂与身子，但是这个身子不是你永恒的居所，你会离开这个世上，但是你的灵会离开，然后你的魂呢，分别为圣圣洁的部分，因为你的魂就是你的思想意念情感意志情绪感觉记忆这些部分，然后心思那些罪的部分不会跟你一起离开到天上，可是圣洁的部分就是你的魂，你的魂里面有很多记忆，你记不记得？你知道你到天上的时候，你还会认得你老婆是谁？会，这就是魂的部分啊，因为是思想啊，对不对 ？OK， 但是灵与魂，那又是灵与魂与骨节跟骨髓也很难分开，要用神的话语，那另外再讲。好，所以我要告诉你的事情是，你有一个身体，其实你可以把它当成地球装，什么意思？你去太空需要太空装才能去太空，对不对？你在地球需要地球装才能够接触这个，比如说好。我拿起这个水壶要喝水，再把它放回去。我是不是用我的身体拿了这个水壶，把它喝进我的身体再放回去？我需要用地球装才能够跟这个地球的一切产生互动。如果我是一个灵体，当然了，如果是全新的那个身体，耶稣已经给我们全新的身体，它是可以吃的。但如果是灵魂，圣经上也有说灵魂是无骨无肉，那是另外一件事。OK， 好。所以简单这样说，你很幸福，是你有一个可以跟这个你想象一下好了，我们不要多说什么，就舌头好了，你舌头没有味觉就好了，你知道你人生就很大很大的乐趣就消失了吗？你吃山珍海味吃起来也就是没味，你有没有听过这个笑话？好，有两只牛，有一只牛在吃草，然后吃一吃的时候，然后呢有隔壁那只牛就问他说：“哎，那草什么味道？”然后那个牛就说：“哦。”草莓味，然后另外一只牛就说：“哇，草莓的味道好，我再赶快去吃吃一吃。”哪有，这草跟一般一样啊！我就跟你讲，草莓味，草莓味道，草莓味不是草莓的味道，是草莓味道。好 ，OK。所以我要跟你讲的事情就是你的地球装，这是你的地球装。所以仇敌事实上，他们很想要附在一个
地球装上面，他才能够跟这个世界有一些那个。所以就是为什么那个时候格拉斯恩被鬼附的人，耶稣赶他的鬼出去，对不对？他央求可以到猪身上去，大家知道吗？因为他想要附在某个东西身上。这今天真的会讲主灵征战，就是很切实真实的、啊，都有圣经根据跟你讲。但我知道有一些人并不完全认同这些看法，没关系，这是我个人的领受。OK， 好，那有按照经文，但是如果说你有别的看法，我们也都可以讨论。OK， 好。所以呢，仇敌其实一直很想要能够拥有一些这些东西，但你不用担心，即便这些不信耶稣的人，恶鬼所附的人才能伤害他。至于你，你不用担心，如果你去赶鬼，你真的遇到那种彰显很大的，我是不晓得你自己的过去过程怎么样。我以前在教会，我不是我常去做这些服事吗？然后就我听那个鬼就会说，你凭什么赶我出去？你有灵修吗？你凭什么赶我出去？你圣经读完了吗？你凭什么赶我出去？你期末考准备了吗？没有之类的。身为一个学生嘛，对不对？可是我跟你讲，你现在在恩典里头，你拥有这一切无关乎你有没有读经，有没有祷告，你有没有准备期末考，好不好？重要的事情只在乎耶稣已经完成那一切美好。所以我跟你说，如果说你在以前恩典律法混杂，你可能还会怕，你觉得不够好，会被反扑或什么。可我告诉你，不会，不会。这些不信耶稣的人也不过就是那个人伤害他，你的话那些人是不能伤害你的。我们事实上要处理的时候，现在在恩典里面，你知道我们现在都边喝茶边，然后他每次要那个仇敌二者要张起来，我就奉神闭嘴，奉耶稣闭嘴，就好，你就被卡住这样。真的啊，因为你知道不再靠你自己了，了解吗？ OK， 恶鬼所附的人就跳在他们身上，不是恶鬼哦，所以鬼不会跳在你身上，不用怕哦。所以他们就赤着身子逃了。我是不懂他们为什么要花时间脱衣服。圣经上有说恶鬼扒了他们衣服吗？他们要赤着身子、啊、好了，我不知道，可能是打斗的时候衣服掉了，好，从那个房子里逃出去。所以我要再强调一件事，他们不信耶稣才会这样，你现在根本不会这样。好，继续往下，约翰一书二章十三节，我们请念。父老啊，你们认识那从起初原有的。少年人啊，你们胜了那恶者。小子们啊，你们认识父。 OK， 这个经文约翰一书吼，就用了很清楚的说了，事实上你在信仰里面你是有三个，可以说等级嘛，应该叫做三个阶段。小子们，这个小子就是孩子的意思，孩子们你们认识父。大家你看，我们信耶稣是不是都是我认识有一位爱我的父神，他要接受我成为他的儿女，然后我就接受耶稣基督，我就有权柄成为他的儿女，对不对？所以你信耶稣，你一开始你是认识父，你就是属灵的小孩。无论你八十岁、九十岁或者是五岁信主，你都是属灵的小孩，一开始，对不对？再来，少年人就是年轻人的意思。少年人，你们胜了那恶者。少年人是什么？就是当你开始懂得你认识父之后，你会发现原来耶稣真的在里面放了很多权柄跟能力。这个少年人，你就会发现你其实有权柄胜过那恶者。就是为什么大学的时候很爱赶鬼，因为我发现用那个权柄很爽，真的、啊、你那个时候还恩典律法混杂，但那时候我很敬虔，我真的每天早上他们叫我起来灵修，我就起来灵修，然后叫我读圣经我就读圣经，然后我就真的很乖这样。然后啊，所以啊，反正我就很快乐的去享受赶鬼的快乐，对不对？因为大学生你有什么？没想到耶稣权柄那么大这样。少年人胜的那恶者。好，然后父老这边就是，这边原文是爸爸发的，就是属灵的父老，就是你在属灵里面更多的成长，你从属灵的小孩变成属灵的年轻人，从属灵的年轻人变成属灵的爸爸妈妈，懂意思吗？好，父老啊，你们认识那从起初原有。你知道那个差别是什么？你认识父神，你认识他是你的父亲，跟你认识他是起初原有的差别是什么？你知道如果你知道耶稣，你真正的懂得什么叫做神是起初原有的，你知道那个启示是非常大的，因为所有一切都是他造的，起初原有就代表这一切是他造的，对不对？所有一切都是他造的，他是不是所有一切的老板，所有一切的创造主？如果你真正的活在这里头，你根本其实可以不用忧虑啊。这样说好了啦，我们用一个简单的例子好了。如果你在鸿海集团里面，你是郭台铭的好朋友，然后他什么事都挺你啊，你要怕什么？你要怕什么？谁敢对你怎样？对不对？虽然你不是郭台铭，是他好朋友，他已经什么都挺你啊，对不对？然后假设你在鸿海集团上班，然后你别人都不能请长时间的假，你想请假你就请假，他就给你批。然后呢，你想干嘛就干嘛。然后你觉得你有什么研发计划，你只要一提，你上面人不过，那你就直接给郭台铭，郭台铭就压下来。那这样还不是一样？那你有什么好怕的，对不对？他就不会怕，在这个集团里面就不会怕，对不对？就懂我意思吗？就不会怕，对不对？可是
我们，你知道举这个例子跟你们活在这里头是很大的差别，是你真的认识那个起初原有，你真的知道你的主是起初原有创造的所有这一切的至高掌权者吗？很多时候当你状况很好的时候你能够相信，可是当你生病的时候呢？或者是当你遇到一些负面的事情的时候呢？当你遇到一些你觉得不是恩典吗？我怎么还会遇到这些事的时候呢？当你觉得环境或者是你心里面的期待，很高的期待落空的时候呢？很多时候上帝要成就一件事，他会在他的时刻而不是你的时刻啊。这个时候你是不是仍旧活在认识那起初原有的，你的属灵生命要继续成长成爸爸妈妈，练习这个部分。 OK， 好，但我们今天主要在讲少年人，你胜了那恶者。你要知道吗，其实属灵战真的很好玩，而且蛮快乐的，特别是你遇到那种很笨的时候就觉得好好玩哦，是你在玩他。那你不是玩他，就是你会发现，你会发现，哇，我谁啊，我居然可以一句话赶走灵界的撒旦恶者，怎么那么好，怎么那么愉快。我在少年的时候就常常在做这件事，真的很愉快。好 OK， 好，那我去看那个电影啊，那个什么捉鬼特工队，为什么好弱、哦、他们还要武器，我一句话就赶了耶。大家知道有没有看过那个什么，那个等等等等等等，对，魔鬼什么魔鬼克星，对对对对，然后你就觉得他们好弱，还要准备武器，我一句话就把他们赶出去了耶。你真的发现里面真的有，而且你只要信耶稣都有。那、啊、你可能会觉得啊，我只是属灵的小孩子啊，那、啊、你就成长啊，更多的认识神，听正确的讲道，透过读经祷告敬拜让你里面成长，然后你可以经历那些。可是就算你是属灵的小孩子，最少他不能伤害你，因为刚才提到不认识耶稣也不过那个人伤害他，你相信耶稣，耶稣在里面，你是有光的，他不能伤害你，懂了吗？然后呢，祝福你继续成长。你要是少年人，事实上我告诉你，我们当中有很多你根本就有，你根本就有权柄做这些，你没做过会你会怕，根本你就有，试试看你就不怕。好，哥林多后书10:4-5，请念。我们征战不是属血气的，将各样的计谋、各样拦阻人认识上帝的那些自高之事一概攻破了，又将人所有的心意夺回。好，这边一个重点叫做新约的属灵征战是在心思意念里面。新约属灵征战不再像旧约，旧约的时候有那个但以理祷告，然后波斯的魔军拦阻，所以21天才会卡住。我跟你讲，现在没有了。你晓得为什么吗？因为耶稣已经开通天地了，因为耶稣在十字架上成的时候，你跟神是完全连接的，没有所谓什么你祷告，然后你的话，你的祷告会被卡在什么一个什么什么天空的什么东西，然后被挡住。你有没有听过这种东西？我告诉你，那都是假的。就这样说好了，就这样说好了。就算你的祷告被挡住，你知道圣经上很清楚的说，圣父在垂听圣灵跟圣子为你祷告，主耶稣在为你祷告，圣灵又说不出来叹息为你祷告，然后天父在垂听。好了，你祷告不够好，最少耶稣为你祷告，圣灵为你祷告，一定很够了吧？对不对？啊，就算你也被挡住好了，他们本来就在那里啊，就跟 Gabe 讲一讲。哎，那个爸爸，我说我那个巨蜥吼，他那个需要再瘦一点，没有。哎，牧师开始运动，好，你们会看到成果。好 ，OK， 好，重点就是耶稣就在父神的宝座啊。旁边，对不对？所以他祷告难道会听不到吗？而且神是无所不在、无所不知、无所不能，他要仇敌要怎么拦阻你跟神的祷告？无所不在代表首先圣灵内住在你里头，再来圣父圣子圣灵都无所不在、无所不知、无所不能，所以我现在所说的每一句话，我的头发、我的所有东西，神都听得见、都看得到，仇敌要怎么拦阻你？我们总是把仇敌看得太大，把上帝看得太小。神无所不在、无所不知、无所不能，你的祷告他会听不见，那他就不是至高的神了，他就不是那个。我们刚才是不是提到你要认识那起初原有的？如果你以为你的祷告会被拦阻，你显然不认识那起初原有的，因为他是创造主，他无所不在、无所不知、无所不能，仇敌要怎么拦阻你的祷告？但是你是不是被某些谎言欺骗？你是不是要更认识那起初原有的呢？好，所以呢，我们在说新约属灵征战是在心思意念里。你看，我们征战不是属血气的，是将各样的计谋，然后拦阻人认识上帝的至高之事，还有一概公布，又将心意夺回。你会发现，这通通是心思意念。计谋是不是思想？拦阻人认识，认识是不是思想？那些自高，自己觉得自己很高，是不是思想？又将人所的心意夺回，心意是不是思想？
所以新约的属灵征战在思想层面，我们现在不用去讨论旧约的属灵征战是什么，可是新约的属灵征战是什么？我告诉你，你来聚会之前，你来教会之前，你们夫妻吵架很多时候是属灵征战。因为你会发现哦，人类是这样，人很容易被挑动。比如说你老公说哪一句话，你老婆说哪一句话，你就爆掉，大家知道吧？哎，你确定你要点头吧？会不会有点危险？好了，开玩笑，就是说仇敌是可以丢意念给你的，他可以丢一些心思意念给你，比如说哦，你那个谁这样看你，他一定是不喜欢你，我告诉你，他只是忘记戴隐形眼镜。那是真实故事啊。有一个教会有两个很重要的执事，原本是很好的朋友，然后呢后来他们就不晓得为什么每次在执事会了彼此吵架，然后越来越严重，然后都对打，然后呢牧师决定找他们出来谈开来，还好他们两个人都是愿意谈开来的人，所以其中一个弟兄就跟另外一个弟兄说，为什么上次我那个时候快乐的跟你分享我的最快乐的事，我一直跟你打招呼，然后你就是瞥我一眼就走了，你为什么要这样看不起我？然后那个弟兄说，什么事什么时间，他就大概抓，他说那天我没戴隐形眼镜，他根本没看到他，你懂吗？他那天没戴隐形眼镜，所以他看到他这边灰他看不到，他就走掉，可他刚好往那边看了一眼，他以为他看到他了，然后又故意不理他，然后不戴隐形眼镜的时候那个眼神又很涣散，你就会觉得你看不起我是不是，看我一眼就走了，我要跟你分享那么快乐的事，是这样来的。这就是属灵征战呢，从心思，你看这就是仇敌的计谋，对不对？然后呢你要把你的心意夺回啊，对，我们属灵战士你要保守自己的心回来，要保守那合一的心，很多时候都是这样，你常常是会有一种感觉，他是不是不喜欢我，他是不是对我不爽，我你常常会觉得啊，我知道他那样看我是因为他很喜欢我，是他觉得我很棒，是大家都很喜欢我，还是常常会觉得他那样看我是不是他不喜欢我，他是不是对我有意见，我衣服是不是穿得不好，我配色配不好吗，还是他对我不爽，哪一个念头比较多？通常人家看你一眼就觉得他喜欢你的，你也要注意一下，这是另外一件事啊，这是另外一件事，你知道我意思吗？对不对？但是我要跟你说的事情是，你常常你的念头会就会觉得，哦，他不喜欢你，他对你有意见什么？没有，人家根本没有在看你，他只是刚好看过去，好不好 ？OK， 所以你要知道新约属灵真，你要保守自己的心，各样的计谋，然后认识上帝，还有至高之志跟心意，通通是思想的。新约属灵征战在思想，所以很多时候你要去练习。当你真的要做，比如说你要来教会的时候，或者是你要去做一些事情，或者是其实也不一定要看似属灵的事。有些时候纯粹就是你们夫妻今天要出去过结婚纪念日，然后你突然间就有一个不爽，一个莫名其妙的不爽，会临到，会在你身上，会在你旁边，或你的感觉的时候，不要讲出来，因为你是君尊的祭司 ，Kingly Priest。不要讲出来，因为你说出来了，君无戏耶，你是像君王一样的祭司，所以你说出来那个灵界就会有影响，所以生死在舌头的权下，你那个感觉你很烦躁很不爽很那个时候你要做的事情是自己一个人把门关起来，在耶稣面前讲给耶稣听，然后不要去对你旁边人说，让那一切仇敌的计谋，那一些拦阻人来到神面前的至高之事都被攻破，把你的心意夺回，了解？好，这是一个常常碰到的属灵征战，是思想层面的，了解吗？好，再来，我们再往下讲深一点哈。好 ，OK， 这张图我觉得我昨天才找到这张图，我之前做属灵征战的东西，我讲过几次嘛。后面看到这张图，我觉得我很喜欢这张图，它不是从任何电动找来的。我今天早上就说啊，这是哪一个电动有？大家脑海里都想，牧师都动不动每天都在打电动玩，并没有，好不好？我也想啊。可是真的事情很多啊。好了 ，OK， 好，你要知道你是发光的吗？你要知道你在仇敌的眼里你是长这样的吗？你不觉得还蛮帅的吗？不喜欢是不是？好了，弟兄点头，姐妹摇头啊，随便了，没关系啊。我觉得很帅啊，拜托，你看那个圣灵的宝剑多帅，对不对？好了，因为你穿戴着，我们等一下会来讲全副军装是什么。你知道在灵界里面魔鬼看你是长这样吗？你是有全副军装，你是发亮的，是充满权柄跟能力的。姐妹们真的不喜欢这张图，哎，我尽力了好不好？我觉得很帅，我很喜欢。好了，继续，我们来看属灵全副军装。以弗所书6:14-15，请念：用真理当作带子束腰，用公义当作护心镜遮胸，平安的福音当作预备走路的鞋穿在脚上。好，我们继续往下念。好，16:17，请念：
信德当作盾牌，可以灭尽那恶者一切的火箭，并戴上救恩的头盔，拿着圣灵的宝剑，就是上帝的道。好，有人问我说，为什么有些时候是上帝，有些时候是神？那就看我在网络上抓的是神版还是上帝版。有人会问说，啊，牧师是不是不能叫神，只能用上帝，还是不能叫上帝，只能叫神？没有。当然，如果你一定要说的话，有一些教会他们教派他们认为一定要上帝这个词，因为神有点小，他们认为，因为会唱歌就歌神啊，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样好像有点小。不是，重要是当我们说神是至高至大的神，当我们说上帝就是至高的上帝的意思。好，所以你读到神跟上帝反而一样意思。好，以弗所书六章十四到十五节，首先用真理当作带子束腰。我不晓得你有没有受过那些训练，就是你每次去做什么，你要去医院探访，或者是要去做任何那种属灵征战的时候，牧师就会大家围在一起。我以前做过这种事，我们当中有些比较久的弟兄姐妹，我们可能一起做过这种事，不好意思。好，我们牵着手，奉耶稣我们穿戴救恩的头盔，还要做动作，穿戴救恩的头盔，公义的护心镜，平安的福音鞋。我们以前我带大家做过，对不起，我在此郑重跟大家说对不起，根本就不是这样。而且每一次征战要记得再穿一次属灵军装。我想问你一件事，这又不是真的盔甲，你睡觉会痛会不舒服，你为什么要脱掉？你穿上就不要脱掉啦，你懂我意思吗？来，用真理当作带子束腰。你知道所有一切都是耶稣吗？耶稣是不是就是道路真理跟生命？所以用真理当作带子束腰就是耶稣啊，对不对？耶稣就是你的真理啊，当作带子束腰，用公义当作护心镜遮胸。耶稣是不是称你为义的神？耶稣是你的公义。所以护心镜这个词有点弱，那是因为那是清朝1890年的翻译。护心镜，你看那个清朝不是都有一个勇或者是兵写在这里，就很弱。没有，就是麻烦一下，来我们看一下哈。真理的束腰带不是一条腰带，是这块，看得到吗？就是这边的挡下面。然后呢，救恩的头盔就是头盔嘛，好。然后呢，护心镜是上面的这块盔甲，对，不是一个镜子，还可以每一次拿起来补妆。没有，不是，护心镜是清朝的翻译，就是盔甲上面这块。然后救恩的头盔、公义的护心镜、真理的束腰带，然后平安的福音鞋、信德的藤牌跟圣灵的宝剑。OK， 好。所以你要知道有些翻译的问题。好，平安的福音当作预备走路的鞋穿在脚上，请问福音的核心是不是耶稣？耶稣不就是给我们平安的那一位？耶稣就是我们平安，对不对？对啊，耶和华沙龙啊，对不对？你知道耶和华沙龙不是耶和华是平安，是耶和华就是平安。你知道差别是什么吗？用耶和华以勒来讲，耶和华以勒不是耶和华会供应给你，是耶和华就是你的供应。你知道差别是什么吗？好，我给你1000块叫你去吃饭，你就只能够吃1000块的东西，是有点多了，对不对？我给你100块去吃饭，你只能吃100块的东西，对不对？我带你去吃饭，你就随便点，反正我会付钱啊。你知道差别吗？耶和华是我的供应的意思，就是我带着耶和华，他会供应这一切。耶和华就是我的供应，跟耶和华供应我的差别。耶和华供应我，他给我100块或给我1000块，我就去吃饭，只有限度的，1000吃完就没了，100吃完就没了。可是耶和华就是我的供应，我带着耶和华去吃饭，反正他付钱，我随便怎么点，知道概念了吗？你有没有遇过这种？我很感谢主，我一个很好的爸爸，我爸爸真的每次去餐厅就叫我随便点，我就在这随便点，然后统统吃完，敢点敢吃完就点，因为小时候很瘦弱，我爸就是这样把我弄大的。你知道我小时候我早产，你知道吗？我住保温箱住了一个月，我小学5年级以前，我4年级以前，我每年冬天都气喘到我脸会黑掉。但是我在5年级的时候，我爸爸把我身体练起来，这样。好，那不讲。好 ，OK。真理的束腰带，公义的护心镜，平安的福音鞋，平安的福音鞋当作预备走路的鞋穿在脚上。你到哪里都是平安的。你知道你到哪里都是平安，因为耶稣是平安。但你不要故意去一些莫名其妙的地方，你每次跑去人家庙里面给他捆绑，不要做这种事。我等一下跟你讲，不要做这种事，不要动不动跑去人家庙里给他捆绑，好不好？我以前做过这种事，真的不要做这种事。平安为什么不要？等一下跟你讲，平安的福音鞋，你到哪里都是平安的，你要知道。好，我们继续往下。真理是耶稣，公义是耶稣，耶稣就是你的平安跟福音，耶和华沙龙啊。继续往下。好，信德当作盾牌。你看我们的和合本翻译，信德是谁？你同学啊？你们认识有一个人叫信德？有，我认识几个人叫信德。这字就是信心啦，信心当作盾牌啦，可以灭尽那恶者一切的火箭。你知道那个时候最厉害的武器就是火箭吗？哇，罗马人还有火箭哦，
不是，这个是弓箭前面沾油，然后射出去有火，那就是最厉害的武器，好不好？信心当作盾牌，你知道耶稣就是信心创始成终的那位吗？耶稣就是你的信心啊，还是耶稣？耶稣都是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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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知道吗？你抵挡这一切的仇敌，抵挡这一切的试探，都是耶稣的名，耶稣的名大有能力。好，信心当作盾牌，并且戴上救恩的头盔，救恩的头盔，耶稣是你的救恩，耶稣就是你的核心，对不对？耶稣是我们这一切信仰的核心啊！拿着圣灵的宝剑就是上帝的道，请问上帝的道就是神的道啊？耶稣是不是就是神的道？太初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他就是上帝的道啊，对不对？所以你会发现核心都是耶稣啊。当然，所以拿着圣灵的宝剑就是你让圣灵引导你，然后来做那一切，用神的话来做这一切的属灵征战。你要知道，所有你根本不用脱掉你的属灵军装，你要不断意识到你有属灵军装。你要不断意识到耶稣就是你的真理，耶稣就是你的公义，耶稣就是你的平安，耶稣就是你的信心，耶稣就是你的救恩，耶稣就是那个神的道，然后圣灵会引导你来做这一切服事，懂吗？所以你根本不用脱掉。但是如果说你有些时候会觉得，哦，那我还要再今天要去服事，你要做一些事，你可以专心再思想一件事，耶稣就是这一切，这就是所谓穿上全备军装，其实就是提醒自己，可是你根本不用脱掉啊。为什么要脱掉？我干嘛把耶稣脱掉？我要每天穿着耶稣，好吧？好 ，OK。所以呢，我还是喜欢秀这张图，因为我觉得他很帅。好，就是这样。你就是一个亮亮的，穿着全副军装，这是你在灵界真实的样子。魔鬼仇敌很害怕你，虽然你可能觉得没有很帅，我觉得很棒。然后呢，你这么光亮，蟑螂是不是会逃走？不会吗？一定会的，好不好？好，我们继续往下。再来这张图来。这就是一个典型的完全错误。我们一直以为什么光明与黑暗，然后白昼与黑夜，正邪不两立，然后正邪在对战。我告诉你，魔鬼根本没有跟耶稣比腕力的权利，他早就被攻败了，打在地上了，根本不是光明与黑暗。你以为属灵征战就 你想为什么以前被教成你要很迫切预备，因为你脑海里的是长这样，就是耶稣要跟魔鬼打，然后耶稣稍微力气大一点，可是我们要迫切祷告才会成就，根本就没这回事。魔鬼是一个被打趴了的仇敌，你知道吗？他被打趴了，他根本没有办法跟耶稣比腕力。你想哦，哎，光这样好了，我们刚才是不是提到要认识那个起初的创造者？耶稣是起初的创造者，是至高的神，无所不在，无所不知，无所不能。魔鬼可以跟他比腕力？耶稣用小拇指跟他比都会赢他，怎么可能耶稣会跟魔鬼比腕力？可是你脑海里是不是这样想？因为我们的中华文化，我们的思想里面就是这样啊，光明黑暗啊，对不对？然后什么什么什么阴阳啊，什么之类，对不对？根本就不是这样，灵界完全不是长这样。 OK， 唯一有的就是你的思想，有些时候你会以为是这样，而且有些时候你会屈服于软弱的罪性的部分，你思想上有些时候会像这样，可是真实的属灵状况绝对不是这样。好，我们继续往下。哥罗西书二章十四、十五节，我们一起念来，请。又涂抹了在律例上所写攻击我们、有碍于我们的字句，把它撤去，钉在十字架上。好，十五节，我们继续念，请。他既然靠着十字架胜过了一切执政掌权的，废除了他们的权势，就在凯旋的行列中把他们公开示众。我们中文都很清楚讲，又涂抹了，就是已经涂抹掉了，在律例上所写攻击我们、有碍于我们的字句，把它撤去，钉在十字架上。所以耶稣在十字架上，所有律法上面、律例上面有碍于我们的字句已经被撤去，钉在十字架上。所以你不欠魔鬼什么，你知道吗？假设有一个人，当然现在这个时代好像欠钱的比较大，对不对？好，那是另外一件事。假设有一个人欠你钱，那逻辑上来说他应该要躲着你啊，但我知道现在这个世态炎凉不一样，对，好像是你求他还你钱，那是另外一件事。好， OK， 好，假设有一个人欠很多钱，然后呢他一直躲着他朋友，这个时候他另外一个好朋友去拍桌子说，我帮他还，再多还你一倍。那请问一下，这个欠钱还有没有一种愧疚感？他的钱已经被还掉了，对不对？我们律例上是有很多攻击我们、有碍我们的字句，但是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已经成就了，所以律法都没有被废去。
律法被完全的，所以主耶稣把那些有碍于我们的都撤去，钉在十字架上。所以之后发生什么事呢？二章十五节，他靠着十字架胜过一切执政掌权的，就是那些仇敌恶者，那些执政掌权的，所以废除了他们的权势，就在凯旋的行列中把他们公开示众。所以我跟你说，根本不存在这个，是他们早就被攻败，魔鬼恶的早就被攻败了，然后被打败，然后他们被废除了，然后耶稣凯旋的行列中，他们被公开示众。大家知道什么是公开示众吗？就是你有没有看那些战争片，那种打赢的人，然后都会前面压一堆俘虏，然后那些俘虏就是这边受伤啊，这边什么，然后就一副这样，然后被绑着，然后这样子走。仇敌就是长这样。真正的属灵征战是长这样的，你只是去打一堆被公开示众的没力的人，你不是在打一个可以跟耶稣比腕力的人，了解吗？ OK， 好，所以呢，我们在属灵征战的一些技巧跟一个重点，你看就很像这张图其实也是错的，那个就是某个电动的图。好， OK， 好，不是说你是一个属神的战士，然后旁边围绕着一群魔鬼仇敌，并没有，没这回事。耶稣已经完全得胜，你后面有一个非常极大的权柄，你在荼毒那些小鬼，你知道吗？懂意思吗？不是你好像要很真哦那个，然后才能，是你就是一个在灵界这么光亮的人。好，这样说好了，请问一下，你怕不怕野狗？有些野狗有些野狗很凶，对不对？然后问题是你手上有一把 M16 步枪，子弹装满，你怕不怕野狗？你可能不会用，对不对？噔噔噔噔噔噔噔，野狗、野狮子我都把你打死，对不对？我们一直被仇敌宣传到，好像他很有力量，可是根本没有。你要搞清楚你有什么啊！好了好了好，野狗很厉害，可是你今天开坦克车，哎，是怎样？野狗是怎样？是可以把你履带咬断，是把你的炮管弄破？你开车过去把它碾碎，好不好？你打用大炮打野狗可以吧？好逊哦。麻烦用上面的机枪就好，把杀鸡割鸡焉用牛刀。好 ，OK， 鸡不是杀鸡 ，OK， 好。你要知道你在灵界里面你是光亮，你大有能力，仇敌看到你就害怕。OK， 可是呢，我们现在来讲几个比较实物面的东西哈。好，假设哈，小明的爷爷是一个教鬼的人，然后呢，那个鬼都会欺负小明的爷爷。然后呢，让小明的爷爷动不动就摔倒，这是实际案例，但是我们做了一些修改。好，然后呢，小明是基督徒，所以小明知道自己有属灵的权柄，所以他就动不动就捆绑爷爷背后的恶者撒旦。你觉得这样对不对？啊，可是前提是这个爷爷每天都还是不断的在教鬼哦。你们觉得这样对不对？好，我要跟大家讲一些比较实务的问题是，就很像我们刚才说的，你今天看到一个庙，你是不是要进去给他捆绑一下？因为断没有什么能够害你，你充满权柄，对不对？可是你知道一件事，耶稣还没有回来，世上那些仇敌恶者现在都还有属于他们的空间，因为他们是世界的神，所以仇敌事实上很想要引诱基督徒去打不属于你的征战，然后他就可以伤害你。你知道什么意思吗？我们先讲刚才那个小明他爷爷的部分。如果是我，我会这样做，我也建议你这样做，因为那个爷爷就算你把鬼赶跑，他每天教鬼，鬼又来了嘛，对不对？啊，你把他赶跑他又来，啊，你把他赶跑他又来，那他来的时候他，而且他是合法的被他爷爷邀请来的哦。那所以你这时候要做什么？如果是我会这样做，我会用祝福的。耶稣说你要单要祝福不要诅咒，所以我会祝福。如果我是小明，小明就我奉一声祝福我的爷爷健康，祝福爷爷平安，祝福神的爱，神的光，神的同在，神的祝福临到爷爷身上。请问这样子你有没有去捆绑那个仇敌恶者？没有，但是效果是一样的啊。你知道神的爱，神的同在，神的光，魔鬼多痛苦吗？你在虐待他，你又没有去那个，因为爷爷，比如说你想象一下，爷爷邀了一个朋友来你家，你就把他绑起来，你有没有觉得这是有问题的吗？只是今天那个爷爷邀的是邪灵，你就把他绑起来。我们举一个例子哈，你是一个警察，你有配枪，在街上有两个小混混，你可以拿枪就直接把他们杀了吗？不行嘛，都会这样，你犯法嘛，对不对？可是如果那个小混混当街掳人勒索，你是不是可以拿枪出来叫他们不要动，对不对？如果他们这么做了伤害你，什么用枪规则，你就可以用枪，对不对？好 ，OK， 那我问你，如果你今天看到小混混抱着一个女生，你是不是就拿枪叫她不要动？不一定啊，那是他女朋友啊，干你屁事。
你懂我意思吗？今天你虽然有权柄跟能，你有能力嘛，有枪就有能力，对，可是你有没有权力做这件事？今天他抱的是他女朋友啊。问题就是，如果今天小混混抱了一个女生，那个女生喊警察先生救命啊，救命啊，你是不是可以拿枪出来叫他不要动？对不对？这是不是因为那个女生有邀请你，跟你说请来帮助我，请来救我？所以每一次我做水晶侦探，我都问她说，我可以帮你做这些事吗？她要许可我，我才做这件事，不然我就都用祝福的。因为你祝福是不会被人家那个啊，你去祝福别人没弄好摊回来也是祝福啊，懂意思吗？所以你就是没事就尽量祝福的。但是呢，你不用动不动街上那个什么就去捆绑。所以我跟你讲，如果有伤害到你本人，你又不想，你可以直接抵挡，或者是那个人有请你来帮你做这件事，他把权柄给你，你就可以这样做，懂吗？但是如果没有的话，你就用祝福的，这样对你比较安全。就是我希望大家知道这个东西，就比较不会有那种，你想象一下嘛，假设那两个小混混跟那个警察，那个小混混想要伤害警察的方法是什么？我就激你这个警察做超出警察权责的事情，我抱我的女朋友，可是你却拿枪阻止我，那你就妨碍我个人自由，那我就可以告你，我就可以伤害你这个警察。你就是那个警察，你有这个权柄跟能力，但是你不要超出你的界限，懂意思吗？所以没事就多用祝福的，神的光、神的爱、神的同在、神的祝福，要祝福他们。但是呢，如果人家许可你，你就有权柄用捆绑啊各样的事情，懂了吗？好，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个东西哦，因为时间关系，我讲吼好。这是哥林多前书二章三节，我们的保罗在你们那里，在你们那里就是哥林多嘛。保罗在哥林多的时候，又软弱又惧怕又甚战惊，所以那个时候他跟神祷告了。所以呢，夜间主在异象中对保罗说：“不要怕，只管讲，不要闭口。”这是使徒行传十八章九节。所以呢，主耶稣对保罗说：“不要怕，你就是讲，不要闭口。”之后发生什么事，保罗就不能闭口？不是，就是。我们读圣经不要只抓一句话，对，不是保罗就那个绕耳孩的，没有，只管讲不要闭口的意思就是你好好的讲，你不要怕。好，所以呢，你看保罗后来呢，神就对他说：“有我与你同在，并没有人下手害你，因为在这城里有许多百姓。”所以他在哥林多的时候就没有任何人下手害他哦。然后十八章十一节，保罗在那里住了一年零六个月，将神的教训他们。简单说，保罗在哥林多就没遇到任何事。我们上次讲过，结果后来有人来攻击他们，结果是他们有一个叫索提尼也被拖出去打，结果保罗在现场，可是他们去打另外一个人，真的很有趣。好 ，OK 呢，然后呢，继续这是十八章，对，我们继续到了我们。十九章，事实上你会发现一件事，保罗自从神跟他说这句话之后，他们有很多，比如说他们后来又在以弗所现在这个地方有一些攻击，神奇之处是又是别人被拖出去，然后保罗都没事，因为神对他说的这些话。你要有一句神给你的话，你要知道你根本不会受伤害。保罗这个东西，保罗有这句话，他一直从无论是在以弗所，无论在哥林多，或者是他结束之后，他去了以弗所，然后再回到安提阿，然后再去以弗所，这么长的时间里面都没有记载他有任何被攻击，你知道吗？因为他有了一句话，并没有人下手害你，而否他个人的，所以他们下手都害其他人，真的我不知道为什么。保罗反而就是没有受到这些东西，所以你要有一句话。那我现在要给你一句话，就是你属灵真的根本不会有事。来，请念，请好好念在心里面。路加福音十章十九节，请念在心里面，请念。我已经给你们权柄，可以践踏蛇和蝎子，又胜过仇敌一切的能力，断没有什么能害你们。神已经给我们权柄，可以践踏蛇和蝎子。你知道那个时候在以色列沙漠地区，就是蛇和蝎子在沙漠最危险嘛，对不对？不是践踏邻居或者是老婆这样，对不对？好，我已经给你权柄，可以践踏蛇跟蝎子，又胜过仇敌一切的能力，不是部分能力，是一切能力，断没有什么能害你们的。所以你要有这句话，而且这句话是对每一个跟从耶稣的人都说的。我已经给你们权柄，可以践踏蛇和蝎子，又胜过仇敌一切能力，断没有什么能够害你，就是没有什么能够害你。保罗有一句话说，没有人可以下手害你，所以保罗就都没有遇到那些事，还是有一些骚乱，可是他都没事。这里这句话是给你的，神已经给你权柄，可以践踏蛇跟蝎子，又胜过仇敌一切能力，没有什么能够害你。所以不要超出你的界限，不要被诱导到去做超出你的界限。可是你尽量去祝福，然后人家许可你，邀请你去捆绑或做什么时候，你可以做，了解吗？好，继续往下咯。我们回到我们进度，《使徒行传》十九章十七节：凡住在以弗所的，无论是犹太人或希腊人，都知道这事，也都惧怕主耶稣的名，从此就尊大。因为刚才讲的那个
他们乱用主的名，所以没有效。因为你知道犹太念咒的人，他们以为我奉耶稣基督的名做什么事是一个咒语，可是不是，是一个关系。你是总裁的儿子，你在公司就横着走，还是我奉总裁的名倒一杯水给我，你是谁啊？你懂意思吗？你是总裁儿子，你不用奉总裁的名，人家也知道你是总裁儿子，也会倒一杯水给你，对不对？所以你是靠关系的，没错，我们就是一群靠关系的家伙。我们本来就是一群靠关系的家伙，我就是靠我是神的儿女，我就是靠我是耶稣的弟弟或妹妹，耶稣是长子嘛，对不对？懂吗？你就是靠关系的啊。我们每一个人就是靠跟神的关系才能够横着走啊，懂了吗？等一下大家出教会都横着走。好了，算了，好，主耶稣的名从此就尊。但因为他们发现神的名不能乱用，但是你要知道神的名被你所用大有能力。好 ，OK。那以经信的人多有人来承认述说自己所行的事，很多人信耶稣，然后他们来承认自己所行的事，然后呢，19章19节，请念。凭素行邪术的也有许多人把书拿来堆积在众人面前焚烧，他们算计书价，便知道共和50000块钱。你知道吗？如果台币50000块，就这也不是什么大数目。你知道这边的50000块是多少钱吗？那个时候的工资一天，一般人的平均值是1块。所以呢，你台湾来算好了，我们假设你月薪30000，你平均是不是一天1000？所以他们烧了50000万等值的书，等值50000万台币的书，差不多这个概念，懂吗？如果1块钱，当然我们平均起来，因为有些人薪水更高嘛，有些人比较低，所以我们就抓1000。简单说，他们烧了这些人的书，加起来烧了50000万台币等值的书，是这个概念。为什么？有没有人叫他们做这些事？没有，他们是自己拿来的啊。因为他们知道那些东西很小啊，要信就信最大为的，我干嘛去信那个什么什么雅迪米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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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戴安娜什么那些东西，没有，他们就直接信最大为，那就把那些书拿来烧了，懂意思吗？所以就兴起了这些事。所以呢，主得到大大的兴旺而且得胜，就是这样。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这样这个词，主得到大大兴旺而且得胜，就是这样，就好像很了不起这样，就是这样，主得到大的兴旺而且得胜，就是这样。我不晓得为什么有就是这样的句话，对，我不懂为什么。好了，我们继续。但我们每次读到这句话就是这样，我觉得好像很厉害。主得到，你看我们的耶稣那么大，那胜过这一切，而且他们还自发性的烧50000万的书。主得到大大兴旺而且得胜，就是这样，就是这种感觉，你懂吗？我不晓得为什么这句话好。然后呢，保罗呢，心里这些事完了以后，保罗说好，那我之后要去马其顿跟亚该亚，然后之后去耶路撒冷，然后之后要去罗马，他都做到了，他后来也去罗马。 OK， 好好，所以呢，保罗现在在以弗所，然后他刚才提到呢，他想要去马其顿跟亚该亚，好，所以他就之后会到马其顿跟亚该亚，所以呢，他就决定先派同工去，他就派了提摩太跟以拉都这两个人。事实上他现在同工比较多了，因为教会越来越增长，所以事实上很多人跟他，然后他就继续待在亚细亚。然后呢，因为这道起的纷乱不小，我跟你讲，我们刚才是不是讲他有那句神的话，他从哥林多然后过了这么久，这时间里面有很多的这些纷乱骚乱扰乱，可是他都没受害。有一个银匠叫做迪米丢，是制造亚迪米神的银什么龛，科安龛，我其实昨天背了好多次，好 OK， 好，我真的 我都会念错，好 OK。你看又一个丢的，对不对？迪米丢、格老丢、丢尼修，所以他们丢谁？丢尼修，谁丢的？迪米啊，迪米丢、格老丢、丢谁？丢尼修。好了，这样你们就会记得名字了吧？对，他叫什么？迪米丢。然后呢，是制造雅迪米的。你看这名字很近，对不对？就很好记。好，雅迪米是谁呢？雅迪米呢，就是戴安娜。戴安娜知道是谁吗？不是那个王妃啦，齁，同名而已啊，就是众生之母，她是月神跟打猎的事情的。简单说就是以弗所最大的神庙啦。 OK， 好。然后呢，这个人，这个叫做迪米丢的家伙，他就是做银子，他是银匠，所以他就是他们这边 做这些东西，然后他其实在做一个生意，所以保罗挡他的生意，挡他的财路，你知道吗？因为很多人信耶稣就没有人跟他玩这些啦，他就没钱赚啦，所以他也蛮老实的啦，他要直接说，你看我们是靠这个发财的，结果现在没钱赚了是怎样。然后呢，他还说保罗，他们都知道是保罗干的哦，他们都知道凶手是保罗，这保罗在以弗所几乎
不止在以弗所，不止在省会，在全亚细亚全省都告诉大家说，人手做的不是神，这是你们所看见所听见。那我们要赚什么？他们就要去做那些嘛，你知道，就是那些嘛，对不对？好，然后呢，这样不读我们这事业被人藐视，他还蛮实在，他都在讲事业钱，他从头到尾都知道这是一门生意。好，然后但后面还是要讲一些政治性的话语，要鼓动大家，我们的大女神亚蒂米要被人家忽视，你少来，你从头到尾都在想的是生意跟事业，都是赚钱，然后什么连亚细亚的全地什么什么，这都是讲好听的啦，他只是要鼓动大家。好，16章28节，这些人就被鼓动了，然后他们就带以弗所人的亚蒂米啊，因为那个城大部分人都在拜亚蒂米，但被保罗转化到他们都已经开始很多很多，你想5000万的书要几本才会烧到5000万，而且不是每个人都拿出来哦。好，以弗所人的亚蒂米，他们就这样喊，很多人因为这样子其实就是没钱赚，挡他财路，所以呢满城就轰动起来，众人拿住与保罗同行的该由跟亚里达古，然后把他们涌进戏园里面，是怎样要唱戏哦，我也不懂为什么去戏园，他就是戏园。好奇怪，他们都知道是保罗干的，可是为什么都打找旁边的人，却把该由跟亚里达古弄进去？你会发现从有那句话之后，保罗都没事，真的都是隔壁，上次是索提尼，保罗分明在旁边，他们把索提尼带出去打了一顿，保罗想我才是保罗，哎，能不能弄错？这次也是啊，跟保罗同行的人这两个被带走，然后保罗呢也没事啊，保罗很想进去啊，可是门徒不让他进去，而且哦，亚细亚的几个首领是保罗的朋友，你知道这首领就是真的是政治上的首领，就是他在这个地方住得够久了，所以他认识很多大人物大官，那些大官还派人叫他不要去，哎，你懂吗？就是比如说省长啊或谁就派人可能保护他，叫他不要去戏园。然后呢，保罗是想去的，门徒不让他去哦，所以你看保罗都没事啊，然后就其他人被拖去啊，所以你看那句话就是这样，神对你说的那句话就可以成就啊。我们一直以为保罗从头到尾都一直被人家贬，没有啊，都是他旁边的人啊，所以大家还是要小心，要跟对人，对不对？这个时候你就要知道，保罗的门徒们要知道一件事，他们赶快都去祷告主啊，你可以也对我说，但没有人能够害你。然后那个该由跟亚里达古就主啊，为什么是我？保罗在那里耶，那个索提尼现在可能还在疗伤，没有了，没有，没有，已经过很多年了。好 ，OK， 你懂我意思吗？保罗就没事啊，他真的就没事啊。然后最好笑的事情是，聚集的人纷纷乱乱的，有喊叫这个，有喊叫那个，大部分都不晓得到底为什么聚集，这就是群众。那个迪米丢他搞一些政治语言什么的，其实要让大家来弄保罗，可是大部分人只是反正凑人场就来，大部分人都不晓得在干嘛，这就是群众。我跟你讲，你不要去在乎人家喜欢你或不喜欢你，有人说你怎样怎样怎样，最重要的事情是神怎么看你。上流人跟下流人加起来一共比空气还轻，加了我以后可能会变重，没有啦，上流人跟下流人，有上流社会人跟基层的人，怎么看你加起来一共比空气还轻，神怎么看你才是重点。群众都长这样，大半不知道是为什么聚集，那你们干嘛要来聚集？他们没事啊，不然要干嘛？好，又有一个人，有人把亚历山大带出来，他又是谁啊？我去查也不知道他是谁，他就是一个信徒而已，然后在亚历山大就被拖出来，好奇怪，这个人应该蛮有名的，他完全没有讲他是谁，不，绝对不是那个亚历山大大帝，他已经死了，死很久。好，有人把一个叫亚历山大的人推出来，我根本不知道他是谁，我查了那个圣经百科也说他就是个信徒，然后就要出来讲话，然后呢大家又不让他讲话，然后在 他下面一直喊以弗所人的亚蒂米就一直喊一直喊一直喊，所以你会发现保罗根本所有迫害都没有他的份，然后又出来一个不认识的亚历山大，就很奇怪啊。自从神说那句话之后，你就看后面这段时间都没有，我知道在更后面他有一些迫害，可是最少那句话已经几年了都还有效了，所以你要知道那句话断没有什么能够害你的。 OK 哦，要记得这句话哦。 OK， 然后呢简单说，时间的关系呢，简单说他们就讲了一堆谎言，就是说什么他们因为他们认为亚迪米的庙里面有一个神像是宙斯直接丢下来的，那当然是谎言啊，对不对？可是就是说历史上你可以查到有人这样说。 OK 好，然后呢这边都只在讲他们只是在安抚那些群众，所以最后这些人就不能够，就事实上也没发生什么事，连那个亚历山大也没怎样，他只是不能讲话而已。好，官府的人就说迪米丢跟他同行，如果要控告人之后再来控告吧，然后呢最后呢就被解散了，若照别的事就可以按照
常例聚集断定，然后呢到四十跟四十一节，他说今天这一切呢无缘无故聚集没有任何意义，所以说了这句话呢众人就被散去了，就这样而已啊，你懂吗？我们今天有点赶进度我知道，可是就很莫名其妙，就聚起来然后喊得那么大声，最后还不就散开啊。保罗有事吗？他根本不在现场，他这次不在现场，然后他的同工被带出去也没怎样啊。那亚历山大是谁我也不知道，亚历山大在上面要讲话没让他讲啊，然后最后这点就散去啊。OK， 然后呢最后呢我们的保罗就乱过了以后，保罗就跟门徒说，哎，那我鼓励你们我要走，保罗就开始去马其顿。 OK， 所以之后就离开了以弗所。弟兄姐妹，你要知道你在属灵上就是长这样，这张图很帅，你就是一个光亮的一个战士，无论你觉得你这样有没有很帅，真的很帅，因为你在灵界里面你就是光亮的，你就是带有大能的。仇敌看你，因为你知道耶稣，我知道保罗，我也认识，事实上耶稣我知道，巨蜥我也认识，没有下一句会对你说，因为你也是神的儿女，你是神所认识的，你的名字被记在天上，被记在生命册里头，所以在灵界里面你就是这样非常光亮，穿戴全副军装，充满大能。你们看到这几个人都被践踏塞在下面，有没有？就是这样，你有权柄践踏蛇和蝎子，断没有什么能够害你的。所以当然我们不要去乱用权柄，可是你要知道在灵界里你大有能力。让我把眼睛闭起来。就是我们谢谢你，我知道没有什么能够害我们的，主要我们知道断没有什么能够害我们的，主要在你的同在里头，主要我们就是穿戴着全副军装的发亮的战士。耶稣是我们的救恩，耶稣是我救恩的头盔，耶稣是我的公义，耶稣称我为义，耶稣就是我的义，是我的公义的护心镜，是我公义的胸甲，耶稣就是我平安的福音鞋，我到哪里都是平安，耶稣就是耶华沙龙，就是我的平安，耶稣就是我的那个腰带下半身的那个装甲，耶稣就是那位保护我的神，是我的真理，真理的束腰带，耶稣就是我的信心创始成终的那一位，耶稣就是我的信心，耶稣就是我信心的盾牌，耶稣就是神的话，就是那圣灵的宝剑，就是永远对我说话，给我那句话，断没有什么能够害你的那一位。你里面早就有权柄了，你信主一阵子了，你更多知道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你可能不晓得你现在已经不是属灵的小朋友，其实你是属灵的少年人，甚至我们当中有一些人已经是属灵的父老，你都不知道，但是神要对你说，你里面大有权柄，你可以吩咐这一切，你可以对这个天地说话，你可以奉耶稣名对环境说话，宣告出正确合神心意的话，那些事情超自然要发生，你就是那穿负全副军装的神的战士。祝福这里每一位弟兄姐妹知道神在我们里面做成那一切伟大，谢谢主耶稣，奉耶稣祷告，阿们。好，我们来做信仰宣言，让我们站起来，打从心里念一遍。我相信上帝差派他的独生爱子耶稣为我的罪死在十字架上，我相信他胜过死亡并且从死里复活，我现在是上帝所爱的孩子，因他流的宝血我大大得福，蒙受极高的恩宠及深深被爱，我永远脱离疾病灾害与死亡，耶稣如何我在世上也如何。好，请闭上眼睛打开你的双手领受本周的祝福。主要向你现场感谢，祝福我们在现场或者是在任何的直播点，还有每个聚会点，还有在网络上看的弟兄姐妹，以及未来看我们影片的弟兄姐妹。主啊，是的，我们再一次宣告，神已经赐给我们权柄践踏蛇和蝎子，断没有什么能够害我们的，我们已经胜过仇敌一切的权柄，一切的能力。主啊，帮助我们有智慧的如何应用你所给我们的权柄。主啊，是的，当在弟兄姐妹有需要的时候，有人请你帮助的时候，你可以施行神在你生命中的权柄。当一些事情假如我们不确定的时候，我们就用祝福的祝福，神的光、神的爱、神的同在、神的能力、神的各样的那个爱临到，主啊，我们就知道仇敌恶者的势力就要消退。主啊，是的，主啊，事实上我们现在已经完全得胜了。事实上主耶稣已经完全得胜，而主耶稣就是我的得胜，所以我们已经完全得胜了。主啊，帮助我们，主啊，我们能够活得像一个王，
主啊，我们可以知道我们是君尊的祭司，是像君王一样的祭司。祝福每个弟兄姐妹，你要知道你说出来的话非常有权柄，你要注意你的口舌，生死在舌头的权下，说正面的话，不要再去说什么什么热死了冷死了哦，你就是要直接说那个正面的话。今天天气热到我非常的健康哦，今天哦这个哦天气冷到我就是很快乐哦，就是要说那个正面的话，活在你的生命当中。主啊，祝福我们这里每位弟兄姐妹，也保守我们哦，很重要的一件事情，那个属灵征战，主要保守我们是心思意念的属灵征战，主要保守我们的心。有些时候我莫名的烦躁，有些时候你就是很想对那个你身边重要的人说那一句话哦，主要请你赐给我们智慧，我们就忍住不要去说那句话。主啊，是的，然后我把我的心思意念转向耶稣。主啊，为什么现在那么烦躁？为什么想要说那个话？为什么我现在就是很想要吐他，很想要哦戳他一下，或者是很想要怎样？主要帮助我们在这个属灵征战里面完全得胜。主要是的，那个得胜的关键就是把心转向耶稣，把你想说的话都跟耶稣说。主要我知道你说我们尽管到你的施恩座前，就要得连续蒙恩惠，做随时的帮助，帮助我们领受那一切美好的祝福。主要是的，帮助我们保守我们的口舌，让那一切你已经要给我们的祝福完全彰显在我们生命的每一个部分。主要是你用生命记二十八章前面的祝福来祝福我们，你用亚伯罕诸约的祝福来祝福我们。主要是我们出有蒙福，入有蒙福，居所不居的，在上不在下。我们手所做，我们身处所下的，我们的手机的，我们电脑，我们所、哦、做的各样的事情都蒙福。主要是让我们看见那个超自然继续彰显在我们当中。因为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和交通，常与众弟兄姐妹同在，从今时直到末了。大家一起说阿们。好，弟兄姐妹，听完今天的分享，再来我想邀请你做一个祷告，邀请耶稣住在你的心里，这是完全没有任何要求，是白白的礼物。所以如果你愿意的话，请闭上你的眼睛，我说一句，你跟我说一句，得到这个美好的祝福。好，要开始了，请把眼睛闭上，我说一句，你跟我说一句。亲爱的耶稣，亲爱的耶稣，我邀请你，我邀请你住到我的心里，住到我的心里，来祝福我，来祝福我，做我的救主，做我的救主，做我生命的主，做我生命的主。谢谢你赦免我一切的罪，谢谢你赦免我一切的罪。从今天开始，从今天开始，我不再一样，我不再一样，我进入蒙福的人生，我进入蒙福的人生。我要看见美好，我要看见美好，看见丰盛，看见丰盛，看见荣耀，看见荣耀。亲爱的圣灵，亲爱的圣灵，请你现在来充满我，请你现在来充满我，来引导我的一生，来引导我的一生，使我经历超自然，使我经历超自然。亲爱的阿爸天父，亲爱的阿爸天父，谢谢你带我回家，谢谢你带我回家。我现在是有家的人，我现在是有家的人，是有后盾的人，是有后盾的人，是有背景的人，是有背景的人。我是神的儿女，我是神的儿女。这样祷告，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阿们。